梵蒂冈电台讯，教宗方济各11月28日上午接见了爱尔兰共和国总理恩达·肯尼。教宗和肯尼总理重申基督徒在公共领域的重要作用，尤其是促进对每个人尊严的尊重，优先关注弱势群体和无自卫能力的人。之后，教宗和爱尔兰总理就欧洲局势交换了意见，特别从政治和制度的角度谈及移民现象、青年就业和欧洲大陆所要面对的重要挑战。